即摆要真古锥啊，无真像安尼。哦，讲是讲吼，我看阮阿公吼，讲阮爸吼，伫园林安尼骨啊，骨一世人吼，结果人瘦到要害啦吼。所以安怎？你以后袂使去种田啊吼，袂你做事啊吼，爱好好甲我读册，无去过个散乡的日子。我即句话我听落吼，所以我足认真读册，足认真读册。结果有一天阮爸讲伊要退休啊，讲好啊，要退休做个，啊退休了要创啥？伊讲吼，我买一块鱼仔做事。我爸，你是安怎？你是叫啥？做艰苦心的，做艰苦的哦，做好艰苦的，人生就咧拍拼一世人，好容易到退休啊。结果讲啊，我一块无要来做事。伊讲吼，啥物叫做人？人就是力吼，你着爱努力出力，互你的性命会当好生。就讲好啦，你安尼讲对啦吼。啊，若女咧，女咱讲即支现象。好啦，讲啦，跳高来吼，现在跳骹吼，理论上应该是安尼吼，坐水跳骹吼，跳骹跳咧吼，做个吼，人讲老遐好诶。理论上啦，讲理论上，咁恁来找跳骹休困，如果唔休困，无通遮好啦吼。我过年诶时阵，人讲查甫吼，我都知影查某咧无用啥吼。过年时阵厝边大家拢转来吼，啊，就开始了开讲，讲到尾啊，阮妈咧讲吼。阮爸吼，讲恁爸啦吼，拢无爱较早洗身躯的啦吼。啥物较早洗身躯？因为吼，你若伊若暗时吼，我着爱去洗伊的衫啦吼，安尼我着搁暗困啦吼。伊讲，互伊足歹做，足歹安排时间的啦吼。啊，着讲着着开始讨论起来，变成男女的战争啦吼。我查某来讲吼，我无法度想象啦吼。这头壳看着着前去啊，像咱一家到咧叫好卡，啊这衫吼，衫摕起来喏。而且啊，无味啊，真免洗啦，要紧吼。查甫较面动，啊，迄鞋啊吼，鞋啊，迄搭穿起来尔，迄唔免洗啦，要穿啦吼，迄咱要穿的。啊，衫一礼拜洗一道就好啊，袂遐麻烦。哦，啊，阮兜的查某听着拢跳起来，迄安尼是要咱过日子啊，迄涂骹过一过，就拢灰尘啊，迄是要咱过日子啊。啊，衫这安尼乌，啊领安尼乌，你敢挡会牢？哦，所以讲哦。所以讲哦，我看起来吼，查某毋是咧翘骹休困吼，查某毋是咧翘骹休困，是安怎？有咱真拍拼咧拍拼咧工作，因为有无共款的特质啊吼，讲无共款的特质啊，来，甲你边仔的女性朋友讲，你辛苦啊。咱真侪是女性，有是无共款的特质吼。其实咱来看两段圣经啊吼，咱先来看创世纪3章，咱来看17、19、20加7节，好加再3吼。我来看吼，这是阿当对上帝对阿当讲的话吼。上帝对阿当讲吼，你已经听谈你父你人的话，来食我所吩咐你，唔通食伊的。所以土地因为你的缘故受咒诅，你一世人劳苦才对伊得到食。18节，土地要为着你发气皮甲你，要进味，你也要食园林的菜色。来19节，咱做伙来看吼。19节，得到食，到你为何？因为你是对我配出来。你本是土本，也会为你土本。哦，你要留肝面才得着食。所以查某吼，咱若有囡仔讲你爱好啊读册，找一个轻巧的工作，收入济，无歹势轻巧，收入济，这个就犯罪啦吼。哦，咱做歹代志敢有啊？咱做歹代志敢有？安尼讲要怎好业啊？要好业，第一叫做继承啦吼，继承啦吼。对，爸爸妈妈做好业，我继承啦。第二叫做犯罪啦吼，犯罪啦。啊，第三个啊，爸爸妈妈你犯罪，我来继承。无甲你仔讲哦，你爱说，册啊，你以后免艰苦过吼，因为天天讲你要肝喉满面，才通怎？要食，本来来拍拼啊，吼，本来来拍拼，这是查甫吼，来去看16节，下一页。16
这样较短啦，咱做下当各队来背，来，各队鼓励人讲，我会看花干你怀孕艰苦，你要艰苦生囝，你要愿你的丈夫，你要关合你。哦，这足重要，这上帝讲的，我要大花加起你怀孕的艰苦吼，生怀孕是一种艰苦，佮嘛是一种。欢喜吼，这是一种奥秘吼，讲奥秘、奥妙啦吼，奥妙佮神秘啦吼，奥妙，安尼讲吼，啥物叫做怀孕有艰苦，有欢喜，啊若生过，讲啥物？加天汤，生过，是天汤，生，所以欢喜、艰苦，啊，佮一个死，佮生，一个交接吼，咱每一个妇女若经过怀孕，经过生。囝即个过程，伊要搁较体验。啥物叫做苦难？苦难了，经过苦难了，啥物叫做欢喜？啥物叫做生的欢喜？生奥妙。所以女性，咱的女性的朋友，女吼对性命的感受，对苦难感受，比查某的搁较深刻吼，所以我要讲，这圣经内面讲，咱要妇女要有。生的苦难，毋过这不只是一个咒诅，这是上帝的温数吼，这是温数，伊要互咱安怎？要互咱更较敏感，敏感人的苦难，到底这个苦难是安怎？哦，是真正足艰苦心的，这个苦难到底是安怎一个形的？哦，查某人永远比查某更较体贴。更较了解人的需要，对，因为你有经过这个生，经过这个怀孕，这个奥妙的过程嘛吼。所以来，老师，来，这句咱做来考白来。咱记会知影讲，女性有安尼特质，有特别的细心哦，特别知影讲人的苦难，特别看会出。人的感觉，人的心情，啊，这温数要下伫倒，毋是下伫迄个吼，下伫迄个课堂顶面咯。啥物叫课堂？就讲我今仔日来教会，迄个牧师总无用，拢无甲我看一类，无甲我看，哦，啊，甲我拍一招，好，清彩，你伫遮哦，后来就走啊，我做艰苦心的，牧师咧无用，所以特别看袂起我。哦，毋是安尼哦，来甲你拼哦，你毋是安尼啦。你甲你拼讲，你是体贴受祝福的人。咱的温柔，咱的体贴，咱的观察较严谨，会当看出人的苦难，跟人的需要伫对，然后你会诚做一个大道的勇士，互你感觉无欢喜的事，你会摕出来。这就是你的上帝互你的使命，为这来祈祷，哦，这是上帝互咱女性足好的一个特质吼。所以咱搁一道就这伫遮吼，咱为着法国来祈祷。旧年是为着马来西亚吼，不是好巴斯哦，马来西亚祈祷。咱会当来特别要伫遮吼，咱有看到足侪妇女起来，因扮演无共款的角色。咱知影这拢是一个伫生存内面。受着压迫、受着苦难的妇女，伊可能啥物话拢无，然后即个世界、即个文化，搁要甲伊下有诶，搁甲拔走，咱要安怎？咱会当安怎？咱搁会当做啥物代志？咱厝里吼，讲要管钱，歹势无钱，要去法国斗3工，好诶，去甲遐种的吼，去遐种的，咱做啥物话？嘿，咱会当诚做大道的勇士。来甲边仔，我要诚侪大道的勇士。好，这你讲的哦，怎样讲的哦？这个食物生意好好，你有影响哦。啊，无诚侪大道的勇士，就来讲卡车哦。来诚侪大道的勇士，你祈祷时，你发现咱女性的体贴、女性的温柔，要诚侪，你看较更加清楚，伊需要一堆。人的需要一堆，苦难一堆，这是女性的特质。上帝互你上水的礼物吼。我妈妈是一个足欠的人，啊，我比较最近才知影，伊伫咧赞助一个囡仔，
再一个原因啊，伊讲伊一个月摕5000就了。5000哦，到遮你含一领衫哦，我讲按标准的哦，新3档、旧3档，迄个补提个3档哦，我按标准的啊。哦，阮即摆给你趁钱啊，等于拢个，伊衫头客起来，头客爱长，长来迄条哦，因为伊拢毋敢换新的嘛，毋敢买新的。伊讲哦，伊一工讲伊遐洗菜，一个囡仔来个叫阿伯哦，我妈都听着了，讲到遮即个囡仔。我年纪我还袂做头家，就叫阿婆。即讲阮讲伊讲吼，叫阿婆，啊你遐做班较袂当好看，伊讲伊家看过了，伊讲吼，即个囡仔是足可处的囡仔，伊看伊个领吼真清气，佮拢挂去啊，然后真有礼貌。伊第一个感觉就是即个囡仔有拄着困难，拄着真大的困难，就讲好安尼做班去客气，就甲探听哦，原来妈咪爸爸。迄个花头，当咱过生意，然后厝里无厝要租的，真正困难的一个囡仔，讲伊就只看着伊上，阮兜伫学校对面嘛，看伊过了，就来，这有物件互你，互伊花转去。要做车时，就讲伊甲弄一寡钱袋内面。如果伊第头个月时阵，迄个囡仔吼，讲伊转去了，过无久来啊，走回来吼，讲伊妈妈讲。阿婆，你内底有钱啊吼？哪会嘿？我特别摕转来献伊啊吼。伊甲讲吼，你甲收的阿婆要帮衬伊的吼，互你好啊读册。哦这说伊讲，尼伊就去转去，伊去转来了，伊妈妈讲吼，阮袂使甲客啦吼，袂使甲客钱啊吼。我妈讲无，这毋是要互你的，这要借你的。等你以后啦，册读好了，你会记这钱要向啥？是向我，你会看着，你若有需要啦，你就向伊。哦，你得当做现我的钱，互遐个人，伊就去转去叫伊无来，转落了，就安尼，伊若学着，经过阮遐学着，经过咱遐，我妈妈讲，伊逐工要去钱互伊，伊会一面祈祷，一面摕钱互伊。主啊，祝福伊，主啊，你改变伊的性命，主啊，你拯救伊。我妈妈足欢喜的，伊讲即件代志是，因为有一天吼，伊去教会礼拜的时阵，看到伊妈妈甲伊来吼，做伙来伫遐吼。讲讲伊嘛来教会，人家讲，这囡仔喏，囡仔准备要上大学，要上大学啊，嘛可能袂歹好。我感觉讲，伊真正是袂歹吼，伊就不要人质疑我吼，可能遐替人祈祷吼，更加厉害的是吼，你去看会出来，伊真正有需要啦吼。伊咧分享讲，迄个妈妈咧分享讲，伊上艰苦心的时阵，上需要的时阵，有人一直咧甲赞助，一直咧甲赞助。我妈妈一直咧甲赞助，伊个拢无讲是啥，所以后来拢知影是啥是啥。这就是咱女性的特质吼，咱对苦难特别有感动，咱对苦难特别会当大惊大哇吼，因为咱有经过生，经过怀孕的苦痛，所以互咱知影，疼真正是足疼的吼，疼真正是足疼，那疼上疼是80分啦吼，毋讲吼怀孕的疼是几分？讲迄个怀孕的疼是100分啦吼。所以迄是非常非常的疼，所以会当，咱来利用即个特质，成做一个祈祷大祷的勇士。上帝要为咱的关心，咱的体贴，咱发现人的需要，要听咱的祈祷，咱的祈祷要影响这个世界，这个世界，这个土地，因为咱来福音，所以咱等于安怎开始想，即个我感觉无爽快，安怎？家己。毋是哦，来，甲你来讲，你毋是安尼人。来，你要讲祝福的话，你要做祈祷的勇士，想着互你艰苦心的人，互你无爽快人，为祈祷，为祈祷来，甲你囝讲，我要为祈祷。然后拄着有需要的人，帮助伊以外，为祈祷。为祈祷来讲，为祈祷，祈祷要真侪咱上开咱的手，要改变这个世界，咱才甲安那的祈祷。最上帝，阮真正感谢你，已经选阮诚做你的百姓，互搁互阮有即个文字会当体贴人的软弱，体贴人的苦痛。但阮搁一道将阮每一个姊妹、每一个兄弟，交到主的手中，恳求主你，互阮无看轻家己，互阮会当用祈祷的手。来改变世界，还用祈祷的嘴，用祈祷的脚头来奉献阮即个土地。主啊，愿你的灵伫阮中间运行，
互阮体验你的大环境，将找开个后，伫你，也是感谢祈祷，拢是搁再刷球。